点是你只需要不到10元就可以拥有人生的第一个化妆镜。Hello， 大家好，我是 Barry。由于工作的关系，去年下半年开始，我经常去东南亚地区或者说国家出差，每次出差的时间最少2周，多的话2个月。所以这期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出国旅游或者说出差常用的，也是推荐给大家的5个数码配件。之所以推荐这些配件，其实我主要考虑以下4点。第一点的话就是它的便携性。它必须是可以塞进随身携带的包里，毕竟你出国旅游或者说出差的话，你在外面的时间会比较多，东西当然是越轻就越好了。第二点的话就是性价比，我们只选对的，不买贵的。第3点的话是它需要有具备多功能性，一物多用是最好的。最后一点是通用性，如果这个东西它需要在特定的条件或者说环境下才能使用的话，我是不会去考虑它的。特别说明一下，这些配件都是我自费购入的，大家可以根据我的描述去选择相对应的产品就好了，不一定需要跟我去买一样的。好，那我们正式开始。首先帮大家解决的是充电的问题，相信大家出国都会带这种旅行转换插头。由于各国所使用的插口的不同，标准协议也不同，所以说这种旅行插头的话，一般带有3种插头，它可以适应大部分的场景。不过这种传统的转换插头，它除了便宜以外就没有任何优势了。巨大的体积方方正正，塞在排插里面都觉得拥挤，而且只带有一个插头，你还需要接入多口充电器，或者说你再带一个排插，才可以同时满足多设备充电的一个需求。这样一叠加，你所需要带的东西就更多了。我自己在用的是这种氮化镓的转换器，价格大概在100出头。氮化镓是一种半导体材质，我们不需要知道它的化学公式是啥。我们只需要知道用了它就可以把充电器体积做得非常小，效率更高，充电速度更快。所以在拥有相同功率的情况下，氮化镓充电器体积也相对小巧。同样的功率，普通充电器和氮化镓充电器相差就非常明显了。然后它的形状是这种细长 L 型的，好处是它不占排插的地方，而且也不像很多口红型的氮化镓充电器，由于它的重心比较靠后，插在墙壁上的时候容易掉下来。它本身自带2个 USB Type-C 和1个 USB Type-A 的输出口，单口最大功率支持65瓦，可以给一些功率比较大的数码产品进行充电，比如说像电脑 Pad。双口同时使用的话，看协议基本都是45瓦加20瓦的分配功率，可以同时给电脑加手机或者说手机加手表进行充电。它本身是支持 iPhone 的20瓦快充的。大部分的 iPhone 从电量 0% 到电量 100%， 大概充电的话2个半小时。3口同时使用的话，基本上就是1个口45瓦，2个口15瓦进行分配，可以在晚上睡觉的时候给手机、手表加充电表进行充电。第2个推荐的还是关于充电的，不过是充电宝。我相信充电宝也是大家出门必带的一个数码配件。我自己用的是这款胶囊的充电宝，体积类似口红大小，重量差不多100克，也就是2个鸡蛋的重量。它有一个输入输出口，还自带一个可以折叠的输出插头，价格大概是在150元人民币左右。它非常小巧，可以直接塞到随身携带的包里。我相信大家出国旅行的话，安排的都是1天暴走10公里的行程，所以说这个东西放在包里，它不会给你造成任何的一个负担。它自带充电插头有 Lightning 和 Type-C 2种插头可以选择，大家就不要额外再带一根线了，直接拿出来就可以充了。而且它最神奇的是，它可以直接插在充电器上面，给充电宝自身进行充电。当然体积小巧带来的劣势就是它的容量相对会小一点，电芯的容量是5000毫安时，但是它的额定容量大概是在2600左右，也就是说实际最小可输出的容量大概也就可以给 iPhone 15 Pro 0到100充电大概不到1次。不过作为1天中电量的补充，它是完全足够的，因为自带插头，所以说你在实际使用中就比那些你还额外需要接一根电的充电宝方便多了，你可以完全单手操作，不用拽的一根线放在哪里都觉得不舒服。下面给大家推荐的是一张香港和记电讯推出的旅行手机卡。它和普通卡的区别是它本身没有任何的手机使用套餐，它也支持收发短信和打电话。主要售卖的是全球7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漫游数据包，你可以根据你的目的地去购买合适的流量数据包，最少是1天，也有7天和30天的组合。你可以在香港分折的线上或者说线下的门店进行购买，它的价格大概是50港币，里面会有50的余额，所以说相当于这张卡是免费的。卡在激活后会有365天的使用期限，
但是你只需要购买流量或者说最少充值10港币，它就可以又延续365天，所以说它的保号成本其实是非常低的。所以说大家有去香港玩或者转机的话，可以去芬泽的线下门店去购买一张。芬泽的门店在香港非常多，当然你也可以线上购买，但是你需要转运费，我就觉得很不划算了。这张卡如果不需要在香港使用或者说接收短信，它是不需要实名认证的。不过它的实名认证也非常简单，不需要人在香港，线上全程用护照就可以通过了，而且全程都有中文指导。为什么我会推荐一张旅行手机卡，而不是用现在的运营商去开通漫游数据，或者说去购买本地的流量卡呢？你在大部分的国家或者说地区去购买手机卡的话，其实都需要实名认证的，你需要去现场或者说线上来进行一个认证。像我之前在泰国的711购买手机卡，就是店员帮我做认证的。我在印尼的时候就需要去电信营业厅拿号，让营业员帮你来进行一个认证。在新加坡的时候也是需要通过运营商的 APP 来进行一个线上认证的。我个人其实是不太喜欢线下的这种认证，因为你不知道为你操作的店员会不会保留你的护照信息做其他使用。线上认证好歹是系统认证，相对来说也是有保障的。第二点的话，就是有的人怕麻烦，因为你在外旅行的时间本来就不多，出发前还要去做手机卡的攻略，在哪里购买，套餐怎么样，信号怎么样，而且可能你去购买的时候还会有语言上的沟通障碍。第三点的话，就是你去现场购买的话，大部分都是游客卡，游客卡其实都有时间上的限制，少则7天，多则30天。如果你一年中去这个地方很多次，每次去的话你都要重新买卡，重新去做认证，那就真的非常麻烦了。有的地方对不是本国的手机使用本地信用卡其实是有限制的，比如说印尼，如果你是外来的手机，你就需要去营业厅去登记手机序列号才可以使用，而且还是会有时间限制的。第四点就是用现在的运营商去开通数据漫游服务，贵就不说了，而且有的套餐它其实是有网络限制的。当你到达了目的地，你发现你不能使用谷歌地图或者说本地的一些 App 的话，那其实就非常麻烦了。如果你有以上4点的顾虑，其实我是非常推荐你去买这张哈哈 SIM 卡的。日常你也可以用它来接收一些海外服务的验证码。如果你确定了你的行程，你就可以在 App 上面去买相对应的目的地的一个流量套餐。以我去香港为例，我之前购买的是33港币30天的一个套餐，包含了60GB 的4G 网络流量和5000分钟的一个本地通话时间。同样的价格，如果我用现在的运营商去开通漫游服务的话，它只能买到的流量大概不到2GB。其他国家和地区的套餐，大家也可以自行的去下载这个哈哈 SIM 卡的 App 上面去进行查询。我在香港的时候也实际测试了一下它的网速，我分别在酒店、商场和高铁站进行了测试。运营商是他们自己的和记电讯，手机信号也基本都是满格，网络表现还是不错的，看 B 站和油管的视频都很流畅。我还和酒店的 WiFi 对比了一下，基本上就是把酒店的 WiFi 按在地上摩擦。第4个给大家推荐的是一个多功能的数码收纳盒，按照店家的说法，它是蓝人的化妆镜，塑料材质，体积大概手掌心大小。重点是你只需要不到10元就可以拥有人生的第一个化妆镜。它里面可以放2张 SIM 卡，一个 SD 储存卡，一个 SIM 卡卡针，以及一根数据线，以及各种的转接头。你可以在飞机刚落地的时候用里面的 SIM 卡卡针去换手机卡，接着把换下来的 SIM 卡放在里面。没有它之前，我的卡针和手机卡都是放在护照包里面，真的很容易就突然找不到了。它还自带一根充电线和各种转接头，可以跟你的充电宝以及插头配合使用。最后跟大家介绍的是一款磁吸卡包，它可以用在带磁吸功能的 iPhone 上。我自己用的是这种皮质的，大家可以从这个外观上就可以看出我使用它的频次其实是非常高的。市面上卖的非常好的那款价格大概是在150元左右，重量大概60克，也就是2-3个草莓的重量。说实话，手机壳加上这个卡包，再加上手机本身的重量，拿在手上其实是会有一点点重的。不过牺牲点重量带来的是更多的便利性。海外不像国内，大家可以带上一个手机说走就走，电子证件加上电子支付其实是可以解决90%以上的场景。在海外的话，并不是所有的店家都支持二维码支付，大部分时间的话你还是需要刷实体的信用卡，再加上酒店的房卡。基本上这2张卡你都需要随身携带，这个卡包正好放得下。我自己其实是不太爱用现金，因为很多时候你认不准外币的金额，特别是面额上面后面有几个零，而且你用现金的话，店家找回一大堆的硬币，你就非常郁闷了。最后你没花完的那一点点现金，回国你再换成本地货币，你还发现根本吃不了一顿疯狂清稀式。所以说能刷卡的地方我就尽量刷卡。如果你也同意以上观点的话，我是非常推荐这个卡包的。有了它，你就不需要在裤子口袋里再放一个钱包了。如果觉得不放心，你可以在随身的包里放一些现金，以备不时之需。还有个功能我也经常用到，它可以变成支架模式，它支持悬浮、竖立和横放3种模式。在吃饭的时候，你可以看一看下一个目的地的攻略，或者说你可以找一些电子榨菜放松一下。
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如果你想看到更多关于数码的内容，记得订阅并打开通知，有了新影片就会第一时间通知你了。那我们下个视频见。